吓我一跳。噔噔，看我带了什么给你。这是给你的电天符，这样才会旺福如意啊。谢谢你，好妹妹。到了，在找到停车位。哇，太好了，真幸运，一说到就有位。安哥安弟，这是孝敬你们的，祝你们福运连连，有福就好运到。你们知道吗？以前啊，公公经常骑脚车带爸爸到这里来买东西。等下见到公公婆婆，要祝他们什么啊？幸福快乐，福寿安康。我的比较好。才不是，我的才好。可是童话里也说幸福快乐啊。切，童话又不是真的。不如我们把乐福和安康合在一起，好吗？那就什么都有啦！祝公公婆婆乐福安康。Friends 道就是福道，您的心意可以让身边的人感受福的意义。